好，我们现在要来请小马朵示范洗头了，因为小马朵现在都是自己洗头，所以我们稍微看一下。好，先把头发沾湿吧，来，我妈咪帮你挤，手过来。好，两个 ，OK， 好，把头搓搓。嗯，那现在是大班的小朋友，所以他都自己洗头。头顶可能再弄一点点水，那味道好闻吗？我还没闻，还没闻到。好，我来帮忙一下。泡泡很细致的哦。好，你前面自己洗一下，头顶还没，对，头顶刷一下，你很顺哎，不会打结。好绵哦，好绵哦，这泡泡好绵，好吧，好香啊，好香啊，好吧。这个哈、哦，啊，你摸到我眼睛了。眼睛啊，好，对不起，来这个，好，这怎么可以？好，那其他的你自己，你看这个完全都不会打结，好棒哦，很顺哎。好，来前面你再搓一搓，好，好滑，对不对？好棒棒。你喜欢这个味道吗？